我闪过色彻的爱，让人生了锈，哪怕争吵背后还残留温柔，可已经被摧毁到面目全非的以后，怎么缝合一个新的我？我承认有些和解将遥远诉求，他在背后说用还将短途用，如果我本就不够，拿什么给你拥有？那过期无效的挽留，爱可遇不可求，合适的地点理由